漂亮，这边的电梯超酷的，它是长这样，看起来就像是一个普通的门，然后里面是个电梯，我们真的找不到。那来搭火车到马德里，需要经过安检。上的都是楼梯，马德里加油！下雨。我们已经卡在这边卡了十分钟，我们进不去。我们三点来找寻舞台。对，这两个是 cornbread， 然后就是 fried eggplant， 是冰的吗？嗯，哦，这个也是冰的，哇，它好软的，我以为它是硬的，它里面是。我吃起来像鱼肉，这是什么 French fish 吗？哦，是吗？我觉得是有鲜味的。跟他们是要配在一起的吗 ？OK OK， 老板叫我们赶快 mix mix， 就是直接哇！老板超可爱的，第一次吃，嗯。感觉很脆，可能就很像面包上面有焗烤。嗯，很 cheese 吗？嗯，超级 cheese。嗯。Some pepper on top. Okay, and it's easier to eat it with your hands. So you grab it from top, the cuchi, and on the first bite, you need to drink the juice. You need to drink the juice that emit the leaves. Okay, so a small bite, you drink it until the end. Okay? Ah, gracias.试试看嘛，够了。所以他是要先这样子拿起来。可以啊，可以看吗？还好，但好巧，配酱油，配酱油。是不是？就是一个巨大的包子，里面是肉的口味。嗯，这个好像配。哦，以他的这个他们的，我们来解读一下。我就是他们的名字吧，店名吗？哦，有可能。我们来到比较大的家乐福，然后它就有热食、寿司，然后还有排呀，一大堆。你可以自己选自己的 tapas。哇，居然还有蛋挞，但看起来没有很好吃。那个食物有些都有那个 nutrition score， 你是 A。他们有开始喘了吗？开始了。这一家吗？好，所以这家他太满了，所以这个人说要带我们去另外一家同样的 menu。OK， 我们不知道这个状况是集体绑架还是怎样。好吧，好像真的是一样的。OK。Thank you.
饭量超大，蒜油虾、西部帕耶亚，然后我们点了 sangria and sexy Marjorie。还有一个这个看起来超好吃的，它是湿的还是干的？湿的吗？好吃，超鲜美。我觉得它偏咸，但超好吃的，超好，超赞，年夜饭哦。怎么样？什么台？什么啤酒虾？他们点了第二份，我们的食量担当。哦，是那个就是观光巴士吗？啊，哇，大万寿扶梯上来就是长这样，然后往上走就是那个 plaza， 一路走上去。耶，在这边又碰到了，好漂亮啊！古城和西班牙的 Starbucks 了，好像没有特别不同的东西，跟美国比起来的话。然后的 cappuccino 还比 latte 贵 ，I don't know why。Almond Pay， 好像这边的一个小零食吗？的酷，然后很香。他的菜单都是西班牙文，都看不懂。就是他说他们的特色食物有 pork ham sausage tomato， 然后 patatas， 很棒。哦，刚才说。是红酒炖牛肉吗？有点台湾味。大块。哎呦，真的大块都不行。哇，超真实的。如何？是台湾的好吃的做的多吗？味道不一样，台湾都是卤过的，那它就感觉没有酱味的那种。然后表面脆脆的，不行吗？然后就是普通的猪，对不起，哎呀，它完全不怕生哎。这边有这个 zip line， 然后你就可以跨桥，直接飞过去，对啊，冷死了。超 crazy， 超漂亮的，我的 god！ 然后在凌乱的，
它是从那一座桥走过来的。All the way。加油！狮子王。突然下起暴雨，我们还差十分钟被困住了。我们要冲过去吗？啊，那我们等一下，再等一下，好，再等一下。另外一家超市，我刚刚在超市买了这些，然后还有什么？布丁。哇，太棒了！不知道怎么形容好健康的味道。它的质地跟我想象中的更……我以为会在……哦，对了对了对了！对了对了这个波超陡的 ，Oh my god！早晨的 Margaret， 然后来寻找咖啡厅，自己一个人，因为他们都不喝咖啡。这边是 Margaret 的礼拜天跳蚤市场。然后就是一条街这样，超多人的。我们来到了马德里主广场，微飘雨，但是有太阳。好帅。你要表演是不是？哈哈哈哈哈！马德里啊，就是 MV 不是在这边吗？对，他事实上就是在说马德里。我们路过一家排超多人的，好像是 Calamari。哦，它是包的，它是现做的吗？它出的超像油条，如何值得吗？还是第一家比较好吃？接下来要去生火腿博物馆，超大间的，我们刚好看到有比较小一间的。它其实就是一个餐厅的概念，只是呢就有很多火腿的选择，长这样，然后大家就站着吃，然后它也有餐厅的，这是比较贵的意大利猪，比较便宜的还有 blue cheese。 你看它的皮比较怎样？嗯，台湾的会比较颗粒会比较大，台湾的有椒盐比较好吃，它比较硬的感觉，好硬，是一个贵的，它比较红，比较多纹路吗？嗯，有吃出这个价格差别，我觉得它比较多油脂，比较油，嗯，它很柔软，咸味跟肉香跟油脂的味道都比较浓，果然贵的有差。我觉得我们等下可以盲测，刚刚忘记拍了它的 rice pudding， 还蛮 cinnamon 的。算你把，你再把它炒一遍。我们现在在太阳门。
超多人的耶，到处都是生火腿哦，非常的结实。夏哥维好像是比较大的城市这样，然后我们要走进去城里，其实走不到一下下就可以看到古城的部分，然后后面就是水道。哇，你说它多高？八层楼高。我们现在爬上去，上面很多人在拍照。上面长这样，石头超大，然后这边就是城镇。摄影大叔，转一圈。Me están matando los inviernos que amenazan. Yo soy la rima de tus labios, tú el final de los labios suena. 找到了一个很酷的，他们是腌制猪肉跟章鱼吗？还有 chorizo 哎，各种猪。它皱没了，它怎么皱皱的？皱皱的好啊，皱皱的漂亮。午餐，对啊，这个怪高级的，好，这个前菜，好久没吃的蔬菜，啊哈，那些是这个。它很有酸酸的味道，这好像是大葱，有没有一秒回台湾？宜兰三星葱，还要沾那个吗？这是臭的油，看起来好棒，重头戏，热，还有薯条，好感动，但我们不是腿。上面是脆脆的，哇哇，切不断，烧辣点，就是烧辣，我觉得港式烧辣完胜，没有完胜啊，不同国家的美食体验。他们这边感觉真的是比较高级的餐厅，然后他们刚刚每上一个菜都会有一个公筷公餐具，那甜点我原本想要点 whiskey cake， 但是我们的 server 说布丁比较好吃，来看看究竟好不好吃，看起来非常的暖哎。什么口味啊？杏仁吗？一个甜甜的味道，我真的吃不下去。好吃吗？是，它是弹的还是？就是黄色黏掉，完全没有骗人。哇，好暖哟！看到了，我们刚刚吃的蛋糕，买了一个这个。主教堂的部分，好漂亮，出太阳了。哎，发出一个小爱心哎，好甜啊！那是什么味道？哇，好脆，面皮味啊，所以没有特别的味道，没有，就是糖粉的味道。三点啦，啊，我们来到了白雪公主的城堡，快点，谁要回家了？谁？白雪公主。真的超美的，旁边是领地的部分，真的很棒。大家一下
我肚子好痛啊。我们一下来发生了什么事？我们找到了炒栗子，好香啊！